看，这是洛神花第二代，洛神花第二代，洛神花第二代，这小小颗的就还会开花结果，小小颗这么矮，这么低，就会开花结果了。这是那个大概重阳节过后，再种那个种子的，可能是晒那个种子的时候掉地上，然后你看，就这么快就长到开花结果了。你看，用这个花瓣呢，然后那个可以做蜜酱，也可以晒干，然后那个煮茶喝的，加那个甘草或者是加陈皮的陈皮化炭。这个叫灯笼草吧，叫灯笼草、拖个草、灯笼草、拖个草。小颗的时候像那个龙葵、黑荠菜、黑甜菜、幼苗很像，叫破个草、灯笼草。